大家好，我是刘六。Hello， 我是苹果妹。我们这个创作基地，其他很多东西都已经完善了，现在呢就差贴上一副对联了。今天就把这个对联给贴好，让它更有这个充点生机在这里啊，更有这个家的味道在这里了。然后现在我们就先贴横批了。那个扫呢？那个毛，那个扫在里面。我去拿进来。看一下就相信大家也是看到这个我写这个的。美丽乡村。写这个的时候那个视频的。然后现在就是先把它贴好，然后屋前屋后这些杂草啊什么东西，等一下就铲一下。先贴好对联先啊。就是那个扫的话要把胶扫在上面，还是扫在这个纸上面？扫在纸上面，扫在纸这里。扫在这纸上面，等一下可能不太好贴哦。扫那里就好了吧。它会不会很？好贴的，好贴的。没有，我们平常贴家里面贴都是扫墙上的吗？嗯，可以啊。我去量一下，大概要贴哪个位置？哎呦，太累，小春。小仙女莲，我这个桌子不是很稳的不？那下面那么多人扶着我，还怕？不是，我怕你抡位。这个地方是不是正宗了？你看一下。我往后看一下。要往这边。你是往左、往右、往右吧？校长那边。往左。校长那边我也看不到你，左右吧？左边。因为我这个就看着前面，看不了后面。我觉得高一点好一点吗？还要高一点是吧？下来就稍微高一点点就好了。够了吗？下来一点点。还要下来？够了吗？两边的高低均匀了没有？差不多了，这样。你右手那边矮了。嗯。右手那边再上去一点点，再上去一点。还要再上啊？对。嗯，对，就这样。对。就这样。这样的话，我就先把那个胶。这个点刚刚我刮这个地方，在这里。上面在哪里都找不到，看一下，帮忙看一下哪边高，哪边低。左边高了是吧？对。那我就往这个往下拉一下喽。差不多了没有？右边还要高一点。怎么刚刚说左边高了？就是右边高一点啊，那就跟左边平衡吗？他的意思说，刚刚不是。他意思说右边拿高点才平衡。那你刚刚说。左边还高，左边高啊，你往边高，那就往下一点，可以了吗？大概，还拉下来一点，左边，还要拉下来，你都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横批呢就已经贴好了，这个横批呢是从左往右读的，那么我们的上联呢，就是在这边，在左边。如果说横批是从右往左来读的话，那上联就应该在那边。这个也是有讲究的。那么我们这个上联的话，就是新时代、新农民、新风貌是上联，我们就贴左边。这边贴对联的话，一般都是这个白的，在这个门的上面，就这样贴上了。这边高了，又是你看，放手，校长，放手。白的就是朝过门，就是平，就是对着取平这个地方啊。对。看一下下面那个地方正了没有？你去远一点那边看才看得出来，正了没有？可以了。我觉得校长那边应该要往里面。校长那边我有往里面，对。对。
因为他这个门口，他这个砖应该是直的。你反正你就尽量的去。你放开，你放开，你放开。可以了。这样就是直了。大概到两个地方。先搞一点上去先。歪了吗？没，我们还没贴啊。等一下，是慢慢可以弄的。来，先放开。先放下去。拿开，我要刷呀。换两个工，那换你就把它换边切，你换边切，然后搞起干嘛？这问题嘛。你先把上面抹平了再。放手。还要这样子接才好。今天好闷热。看正了没有？美丽乡村，新时代，新农民，新风貌，好政策，好地方，好生意，好生活，好生活。真的是个生意人。没有说习惯，平常都就说习惯生意了。好了，咱们这个对联的话就是这样子贴了啊。大家说这个贴上对联以后，是不是增添了几分生气啊？对啊，是不是？到时候，到时候我们慢慢就弄点那种装饰品的在这里啊。对，更有味道了。到时候这里不是没有窗，没有窗户的话，画一个。我们在这里画一个，在这里这边这个地方就画一个。然后那边又画一个，因为农村这种房子，如果再开一个窗呢，它的砖，它主要是主力房，对。如果说你再开窗的话，可能会有那个房子会倒塌，对。所以说我们只能说是装饰一下，画一个，安慰一下自己啊。没有，主要是这房子的主人他不让你随便去改它，真的。所以说我们就画一个，换一个就看起来就感觉比较美观嘛，就有感觉一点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观看，下期再见了，再见了。